大家好，上周纽约市迎来了冬季第一场雪，雪下到地上就化了。身边的朋友还在说，今年没有大雪了，谢谢他的乌鸦嘴。气象专家表示，这个星期三下午开始，到星期四的下午，纽约迎来第一场强降雪。气象专家表示，预计1天之内的降雪量就可超过去年一整个冬天，总积雪量为8到14英寸，风速可能高达每小时50英里。强风可能吹倒树木，停车注意不要停在树下。虽然市清洁局已经做好了清扫准备，但仍呼吁纽约人，尤其老年人注意出行安全。这将是一场暴风雪，雪会以每小时1到2寸的量飘下。如果暴风雪的力量提升到最高，一些地方可能会达到30寸雪。这场暴风雪预计会持续一整夜，大家尽可能待在室内，避免出行。周四早上通勤时间前，可能难以及时清理掉道路积雪，或会导致当日学校停课。花费几万装修户外设备的餐馆又要受到重击了。风雪过后，大家一起购买外卖，帮助一下附近的餐馆吧。华人社区要靠你。我，他。